王爷方才是听错了，我说的分明是，我与王爷进展也太神速了，好歹得缓一缓才是。同居这种事儿，急不得。是吗？眼瞧着两人之间的气氛愈发暧昧，就在这时，只听门口传来脆生生的一声：“娘亲，哥哥，你们在做什么呢？”儿子，你怎么醒了？我要如厕，醒了不见娘亲，见外间亮着灯，我便出来了。娘亲，你怎么还不睡？娘亲马上就来，你先去睡。如厕了吗？元宝点点头，被云婉宁抱进里屋，放在了床上。他很快重新睡了过去。云婉宁这才轻轻舒了一口气。出来时，如烟已经将墨叶的枕头与寝衣带过来了。他皱着眉，不知在想什么。刚吩咐如烟将这些东西带回来，云婉宁便出来了。两人有些尴尬，谁也没有再说话。墨叶将饭菜一扫而光，这才起身离开。次日，墨叶带伤上朝，而莫回风虽然比他伤得还重，但仍是被侍卫搀扶着进了宫。两人一前一后地站在殿内，引起文武百官纷纷侧目。你们这是怎么回事？回父皇，儿子昨晚夜归，不慎被狗咬了。回父皇，昨夜有人来神机营附近作乱，儿子为保神机营的安危，与那人大战，但是儿子寡不敌众，受了伤。是儿子无能，还请父皇责罚。果然还是你小子更无耻。莫叶的回答显然更得莫宗然的心。怎么有人敢来神机营附近作乱？可查出是什么人？可抓到了活口？儿子还在查，还请父皇放心，儿子一定会查个水落石出，不管是什么人，都不能让他再猖狂了。很好，无论什么人，都狠狠地教训一顿，以免让人以为神机营是做摆设的。是，父皇。父皇这是光明正大的给老七撑腰啊，看来日后得更加小心才是。老七，你站住！莫叶没有搭理他，继续往前走。老七，本王在喊你，你聋了吗？抱歉，还请阎王换种语言与本王说话。方才你对父皇说本王是狗，你说的话本王听不到，所以还请用狗言与我说话。狗言？你别过分啊！你是不是执意要与本王作对啊？只要你现在给我道歉，昨晚之事本王便不予追究。莫叶不愿与他多费口舌，转身离开。哪知莫回风像是狗皮膏药一样又粘了上去。本王在与你说话。道歉？不可能的。昨晚的事呢，我已经取证了。三哥若是不想被父皇知晓此事的话，便跪下给我认错，并且保证日后不会再犯。否则指不定哪一日啊，我便将证据摆在父皇的面前。你在威胁本王？三哥觉得是威胁的话，那就是了。你怎么来了？王爷受伤了，妾身担心，便来接你回王府。接我回王府？这个女人的葫芦里面卖的什么药啊？语气还如此的温柔，如此体贴。哼，莫不是又瞧上了什么东西，或者有什么要求，所以才如此的反常啊。莫回风瞧着云婉宁与莫叶恩爱的样子，只觉得刺眼。老七还真是柔弱呢啊，竟是还需女人来接呀。此事若是被父皇知晓，神机营怕也不会交给如此怂包之人吧。哎呀，三哥这是眼红了。你若是眼红，大可让三嫂也亲自来接你啊。王爷，你莫不是忘记了，迎王妃被迎王禁足已经有好几日了，怎么能来接迎王呢？哎呀，是啊，本王的确忘了此事呢。三哥，那就不巧了啊，你就自己回去吧。你们……迎王，方才听李大人说，您昨儿夜里被狗给咬了，这可是个麻烦事儿。被狗咬了，必须得打狂犬疫苗，以免感染呢。狂犬疫苗？于万年，你又在耍什么花招？说些他听不懂的词儿，混淆视听不成？莫叶也有些好奇，这几个月来，
云婉宁嘴里时不时蹦出一些她听不懂的词儿来，就连云小圆也时不时说几个新鲜的词儿。若非是莫叶在国子监念了10几年的书，怕是还以为他没文化，听不懂他们娘儿俩在说什么呢。是啊，银王怕是还不知道狂犬病发作有多可怕吧？不但会学狗爬、学狗叫，还会学狗一样吃屎、咬人呢。你唬我？你把本王当傻子呀？老七，你是将云婉宁关傻了吧？他的话就是我的意思。他们的交易白纸黑字写得很清楚，公共场合莫叶需无条件维护云婉宁。本王懒得与你们多费口舌。哼，总之本王已经给你机会了，是你自己不珍惜。老七，你应该知道我的脾气，3日内你若不来银王府主动赔礼道歉，就别怪本王不讲兄弟情义了。这会子倒是知道拿兄弟情义说话了。莫回风拂袖而去。冬月29的夜里，云婉宁踩着积雪进了听竹院。莫叶放下手中的历史书，云婉宁只给了他2、3页关于神机营的资料。去玩吧，雪天路滑，外面天黑，要当心哦。知道了，娘亲。元宝乖巧地应下了。如玉上前牵过他的手，两人出去玩雪了。听着元宝开心地在院子里玩雪的声音，云婉宁眉宇间笼罩着一层淡淡的担忧。杵着做什么？挡了本王的光了。我在门口，怎么就挡了你的光了？我竟不知王爷居然是睁眼瞎，这么亮的灯怎么就看不见了？你是来与本王吵嘴的吗？云婉宁没答话，只听到外面元宝笑嘻嘻的声音，又忍不住往门口走了几步。养儿方知父母恩，为人母才能体会到这种心情。儿子就是他的一切。进进出出做什么？如玉与如墨2个大男人，若是还看不好元宝，本王养着这2个废物做什么呢？门外，废物1号与废物2号面面相觑。主子，您好歹小声点儿，咱们能听到好吗？如玉翻了个白眼。我们俩如今在主子面前都成了废物了。主子说的是你，不是我。那对准了冲那里打。元宝机灵，下手奇准，一个雪团子扔过去，如玉脑门一凉，也顾不得像个怨妇似的埋怨自家主子了。两人一娃又开始打雪仗。外面太冷了，我怕元宝冻着。哼，妇人之仁。你一日不损我，要死是吗？切，元宝不是你儿子，你自然不会担心热着冻着的，说什么风凉话呢？元宝不是本王的儿子，元宝是个男孩，不是姑娘，不该放在房里娇养。外面虽冷，可玩闹起来一会儿便热乎了。有如墨和如玉在，也不必担心他会摔倒和滑倒，就该让他去锻炼锻炼。再说了，他对元宝的态度，王府谁人不知？那是当作亲儿子看待，所以这会子外面还有无数下人候着，就怕那小人摔倒。哎呀，本王这个年纪时还脱光了被父皇扔进雪地里。见他居然耐心地给他解释，云婉宁心头的怒火也消散不少。对了，我今晚来是要问你一件事儿，那个宫女找到了吗？你是什么意思？找到了，在哪儿？如墨，将人带进来。他瞪了一眼，见如墨已经带着一名妇人走了进来。被带进来后，他畏畏缩缩地跪了下去，也不吭声，只一个劲儿地磕头。你叫什么名字？云婉宁问。妇人这才抬起头来，张了张嘴，支支吾吾地发出了几个音节。你不会说话。王妃，这位宫女名叫碧珠，4年前她的确在太和殿伺候，但是如今已经嫁人了。她是个哑巴。哑巴？哑巴？是，已经哑了4年了。哑了4年，说明4年前碧珠是不哑的。你叫碧珠是吗？既然你不能说话，那便我问，你点头或者摇头。你最好老实回答本王妃的问题。若老实，我便想法子替你医好你的嗓子；若是不老实，
今儿夜里可别想踏出明王府的门。云婉宁沉声威胁，碧珠眼中闪过一丝惧怕，连忙点头。她如今已有2个孩子，还有丈夫在家等着，她归心似箭。很好，第一个问题，4年前你可知尤儿等人对公主施暴？第二个问题，你是否参与其中？碧珠眼中闪过一丝惧怕，缓缓点头。第三个问题，幕后主使是谁？虽是在对碧珠提问，但云婉宁的眼角余光却看向莫叶。本王脸上有花吗？哼，花没有，有古怪。你不敢回答。碧珠，你应该知道，进了明王府的门，可没那么容易离开。你要想走，便老实回答本王妃的话，我保你平安，还会给你一大笔银子，让你全家衣食无忧。反之，他清楚后果的。莫叶唇边闪过一丝若有似无的笑意。这个女人果然有逼良为娼的本事，动不动就拿银子砸人，这是最简单粗暴也是最有效的法子。果然，碧珠眼神犹豫了。你若不敢回答，那我说几个名字，念到哪个名字是幕后主使，你便点头，倒也不算是你告诉本王妃的。想让本王替你做什么？王爷英明，倒也不需要你做什么，只是明日不管我做了什么，我都希望王爷能不插手，不会对我落井下石。看来这女人的确是要搞事儿。还有你，碧珠，你的嗓子本王妃替你医治，但需要你在九公主与德妃娘娘面前替本王妃正清白。她的嗓子还有救吗？碧珠眼神充满希冀，猜出她想表达什么。云婉宁点头，先让本王妃瞧瞧。话音刚落，她已经从衣袖中取出了一根棉签，一只小小的手电筒。她的袖子是百宝箱不成？莫叶盯着她宽大的衣袖，一脸的若有所思。细细的查看后，他冷冷地笑了起来。不过是不入流的小把戏罢了。你的嗓子被人下毒了，但这毒并非不能治，只是毒坏了喉咙，治好后声音会粗哑，说话太多嗓子会痛。你可要治？碧珠激动得泪流满面，连忙点头表示可以。你先下去清洗嗓子，本王妃等会子给你配药。你先下去清洗嗓子，本王妃等会子给你配药。下人带着碧珠出去了，莫叶的目光紧紧盯着他手中的小电筒。啊，这是何物？他一把夺过，归本王了。靠，这简直是明抢！云婉宁从空间内取出药给碧珠，一瓶中成药丸，一瓶喷雾，给他说明白如何使用后，吩咐下人将碧珠送了回去。翌日一早，云婉宁将元宝送去了顾家。这么早进宫做什么？宫宴申时才开始。这玩意儿真是有趣，按下开关立刻就亮了，还能揣在怀里，倒是比灯笼方便得多。是你母妃生辰还是我母妃生辰？听说楚王他们可是早早带了王妃去给母妃请安，你这个亲儿子却还不愿出门。正因本王是亲儿子，才不必在乎这些虚礼。我进宫有事儿，你若是不肯随我一起去未央宫，九公主又该不信我的话了。你有事不是本王有事，你有事不是本王有事。我给你钱，你知道我什么都缺，就是不缺银子。10万两。10万？你抢劫啊？少了不谈。1万。你若不去，我就拿银子砸莫菲菲。我就不信，看在银子的份上，他会不见我。10万砍价到1万，他也是个高手。今儿这1万两银子，要么莫叶来赚，要么他就100两100两的砸给莫菲菲，砸100次，不信他不见他。于婉宁，你会不会讨价还价？有你这么讲价的吗？1万，爱去不去。我知道最近你们神机营正在研究试图打造火器，不但缺银子，还缺火器的相关资料。成交。走啊，还愣着干嘛？果然他们是靠金钱维持感情的塑料夫妻情。他错愕地说不出话来。云婉宁将事情的来龙去脉说了一遍，一脸严肃。九公主，
事情便是如此。我的话你不信，尤二的话也不信，见到碧珠，你可信了？岂止是信？谁知道碧珠是不是被你收买？她失声到底是你做的，不让她说出实情，还是怎么回事？得，偏见就是偏见。他句句属实。西哥哥，你就帮着他。本王帮理，不帮亲。可是三嫂那么善良，怎么可能做这样的事情？对峙是一定要对峙的，只是听说三嫂被三哥禁足，也不知今日母妃生辰，三哥会不会带她进宫？禁足？三嫂做了什么，竟是会被三哥禁足？难道三嫂当真犯错了？在他心里，秦似雪完美无瑕，永远不可能犯错。今日母妃生辰，于情于理，宁王妃都会进宫。话音刚落，门外便响起了温柔的一声：“茉莉，你家公主可好些了？”话音刚落，门外便响起了温柔的一声：“茉莉，你家公主可好些了？本王妃好些日子没来探望妃妃了。”还真是说曹操，曹操到呢。秦似雪似乎也没有想到会在这里看见莫叶和云婉宁。呀，原来是明王与明王妃啊，好久不见。宁王妃，别来无恙。我不过是好心与明王妃问好，倒像是落得我的不是了。莫叶没搭理他。宁王妃，我也是与你问好呀，难道你误会什么了？没。他讪讪地笑了笑，笑容有些勉强，直接走到莫菲菲身边落座。菲菲啊，听说你这几日身子不适，可好些了？原是该早来探望你的，但你也知道，我这身子，这病根怕也好不了，尤其是这入了冬，身子更是虚弱，所以一直在王府养病，也不能进宫来看你。你不会生三嫂的气吧？那你可请太医瞧过了？瞧过了，说是得好生调养。今日是德母妃的生辰，你可要去永寿宫给德母妃拜寿。今日母妃生辰，儿子与宁儿给您准备了寿礼，祝母妃寿比南山，福寿绵长。看着工人将寿礼抬上来了，是一副刺绣，绣了祥云仙鹤，倒也符合主题，德妃的生辰。我还以为明王妃给德母妃准备了多贵重的生辰贺礼呢，原来不过是一幅刺绣罢了。他只懂刀剑，不懂针线，只看了一眼便觉得这玩意儿不是遍地都是，有什么稀奇的？你们有心了，收起来吧。毫不在乎这贺礼。我说明王妃，德母妃什么样的好东西没见过？你写1000个寿字送来也用心一点，一幅破刺绣有什么好显摆的？我这是被嫌弃了。德母妃，这刺绣可否让我瞧瞧？南宫月是东郡公主，而东郡盛产刺绣，她既然开口了，德妃便摆了摆手，眼中的嫌弃也遮掩不住了。你瞧便是，你瞧便是，这个丢人现眼的玩意儿，我的生辰竟是随意带了一副破刺绣就来了，也不知道叶儿平日里是如何管教他的，今日害得我也跟着丢脸。好缜密的针线活，明王妃，你这绣工练了多久？不久，听闻大嫂绣工最好，倒是在你面前献丑了。你不必妄自菲薄，你这分明是藏拙了。藏拙？众人听到这个词，只觉得南宫月实在是太抬举云婉宁了。大嫂，我知道你素来是个好说话的，可就这针线活谁不会，还藏拙呢？我瞧着也不过如此。不对，是你们没有看仔细，明王妃的确是藏拙了。方才那一面绣着的是祥云仙鹤，栩栩如生，可这一面竟是绣满了开得正盛的海棠花。这德妃也被震惊到了，她不敢置信地站起身来，目光紧紧盯着这幅刺绣。这是德母妃，这便是失传已久的双面绣。南宫月答：双面绣，
这一下连周莺莺也笑不出来了，惊讶地看着云婉宁。大嫂，你可看仔细了，这当真是双面绣。她虽然不擅长女工，但是双面绣这个词儿她也是听说过的。你自己瞧瞧，前面是祥云仙鹤，这一面是海棠花开。祥云仙鹤象征福寿绵长，海棠花开代表高贵优雅。海棠花素有花贵妃的称号，比你德妃再合适不过了。不错，这还真是不错，厉害了！没想到老七媳妇竟还有如此厉害的一面。众人无语，这汉王妃翻脸当真比翻书还快。七弟妹，你好厉害啊！又变成七弟妹了，似乎方才被打脸的人不是她。众人再次无语。二嫂谬赞了。母妃，您瞧瞧，七嫂嫂如此厉害，母妃也该赏七嫂嫂一番苦心才是。菲菲，你没事吧？宝贝女儿居然替云婉宁说话，居然替害过她恨之入骨的凶手说话。秦似雪的目光也微微闪了一下。母妃，儿臣也只是惊叹七嫂嫂居然还有如此厉害的绣工罢了。母妃，为了这幅刺绣，宁儿的手指头都被刺破无数次呢。他不紧不慢地说道。只要听到他这一声宁儿，云婉宁便后背一凉，起了一层鸡皮疙瘩。手指头被刺破，他被他们夸得都有些脸红了。天知道，他是连绣花针也不会捏的。这幅双面绣是拜托了空间大哥帮他弄来的，用来借花献佛。见他们都替他说话，德妃心里有些不高兴。既然手指头被刺破了，细雨，将本宫那瓶百花露拿来，赏给明王妃。一瓶药，德妃居然赏了我一瓶药。多谢母妃。脸上笑嘻嘻，心里妈卖批。接过百花露，他便递给了莫叶。王爷先帮我收着吧。莫叶没有拒绝，接过放进了衣袖中。对面的秦似雪看到两人亲密无间的样子，眼神一点点沉了下去。新的阴谋在他脑海中渐渐成型。趁早听说你身子好了，可以自由走动了。今日一看，这4年来你将养得还算不错呀。多谢父皇关心。他这位公公是南郡的主宰，万万不可得罪。莫宗然点点头。日后叶儿若是欺负你，只管告诉朕，朕给你做主啊。德妃不高兴了，她轻轻拽了拽莫宗然的手，压低声音，不高兴地嘟囔道：皇上，今日是臣妾的生辰，说这些不相干的话做什么？婉宁不也是你的儿媳妇吗？罢了，不说此事。朕听说你还会医术。回父皇，略懂几分。哦，略懂几分啊？你这不是自谦了？父皇，宁儿医术高超。这狗男人又想做什么？哦，是吗？很好，我皇家的儿媳妇啊，就该如此。老七啊，你媳妇让朕很意外啊！多谢父皇赞誉。呸！臭不要脸的，父皇又不是夸你。脸，药里能当饭吃啊？永寿宫内一片和乐。就在这时，一名圆脸小宫女来到身边，压低声音对她说了一句话。哦，你亲眼所见？是呢，明王妃，奴婢的确是亲眼所见，奴婢怕会出事，便立刻前来给您回话了。你会如此好心，你就不怕因此得罪了宁王妃？奴婢罢了，既然如此，本王妃便去瞧瞧吧。顺着小宫女的提示，云婉宁很快出了太和殿，往御花园走去。还是这座凉亭，还是这2个人。4年过去了，秦似雪没有长半点记性，也不换个地方。叶哥哥，难道你真的要这样伤我的心？我虽然嫁给了宁王，但是我心里的人一直都是你呀。
看不见秦思雪那张欠揍的脸，也看不见莫言脸上什么神色。这段时日，你到底怎么了？这段时日，你到底怎么了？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难道你当真爱上了云婉宁吗？是又如何？她是本王的王妃，而你是本王的三嫂。云婉宁翻了个白眼儿，想吐。你当真爱上了他？叶哥哥，你说过此生只爱我一个人的，你怎么食言了？切！云婉宁继续翻白眼，是梁静茹给了秦思雪勇气，还是王妃给了她这张大脸？谁？糟了，哥哥，我被发现了。云婉宁还没能逃开，就被掐住了脖子。怎么是你呢？为何偷听本王说话？你跟踪本王？这……说话！你大爷的！松手！他立刻松手，将他搂在怀中，贴心的给他顺气。他立刻松手，将他搂在怀中，贴心的给他顺气。宁儿，你怎么来了？说话间，秦思雪已经走上来了，一双水眸中泛着委屈。明王妃，我与叶哥哥，不是，我与明王之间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，你不要误会。本来就没什么，但他这欲言又止、欲说还休的模样，最是令人起疑。王爷，你可知方才你们多让人误会吗？若是被人看了去，定会说你与莹王妃有一腿。我哪还有脸见人？不就是嘤嘤嘤，谁还不会做个嘤嘤怪了？哼！今晚我便以表制表，手撕秦思雪这朵绿茶。不就是嘤嘤嘤，谁还不会做个嘤嘤怪了？哼！今晚我便以表制表，手撕秦思雪这朵绿茶。明王妃，你不要说话，我跟我家王爷说话，你插什么嘴？故意想让我误会你吗？不知为何，看着他此时这副模样，莫言脑海中竟是想到了元宝，一颗坚硬冰冷的心渐渐柔软下来。那小崽崽也是奶羞奶羞的呀。叶哥哥，本王与他不熟，什么事儿都没有，不要误会，也不要哭了。可是冷。莫叶见他未披着斗篷，身穿单衣便出来了，忙解下自己的斗篷给他披在身上。天寒地冻的，出门不穿斗篷，冻死你好了。方才一名小宫女说，远远看见你像是被狐狸精给勾走了，我一着急哪还顾得上穿斗篷，急忙追出来了。眼下倒是怪我是要冻死了，也怪你。是，都怪本王，都怪我。叶哥哥，三嫂，请注意你的身份。一句话划清了界限。是，明王妃一定是误会了，让我跟他解释解释吧。我不信你的话，我只信我家王爷的。你满嘴跑火车，谁知道哪句话是真的，哪句话是假的？这个小贱人，难道要与他彻底撕破脸皮了不成？4年前的事儿若是被捅出来，明王，好歹咱们是一家人，明王妃这般污蔑我，难道你就冷眼旁观不成？三嫂希望本王帮着宁儿。今晚的事儿怎么没有按照他想象中发展？难道不该是云婉宁前来捉奸，误会他们的关系？殷王妃，你若是再这般做出让我误会的事儿来，你也知道我的脾气，大不了咱们玉石俱焚。我也要将你的这些行径告诉阎王，让他好好管管你。你要不要做得这么绝？云婉宁，你恶心谁呢？我都说了，我与明王之间没什么，你怎么如此小心眼儿，还指桑骂槐的，跟毒妇有什么两样？王爷，阎王妃凶我。你好好说话。动不
不动就呜呜呜，火车头变的吗？王爷，你看，银王妃好凶。莫叶一记眼神扫过去，秦思雪下意识闭嘴了。冥王，我什么都没做，你也是看到了的。三嫂，还请好自为之。若再与宁儿过不去，本王便问问三哥是如何管教那人的。说罢，他搂着云婉宁离开了凉亭。别看了，话说本王今晚的表现可还满意呢？该如何感谢本王呢？不如用10万两银子来表达你的谢意。滚！云婉宁掐了他一把。就在这时，只听砰的一声，接着，不好啊，来人呐！有人落水了！刚刚落水的人是他，不过到底是他自己跳下了水，还是当真落水了？要不要救？这个秦思雪不知道今晚是怎么回事，是狗急跳墙，理智全无。之前要陷害他，好歹还知道背着莫叶，让他有理说不清。可今晚居然当着莫叶的面就这么跳下这冰冷刺骨的河水中。不必。救命啊！我不会浮水！救命！来人呐！救命啊！有人落水了！秦思雪绝望地看向莫叶，他怎么不来救他？到底是一条人命，眼下就我们3人在场。他若是一口咬定是我推下去的，我百口莫辩。我去救吧。本王去。这个女人若是着凉了，元宝一定会担心的。这个女人若是着凉了，元宝一定会担心的。不行，你敢！他一把推开莫叶，气鼓鼓地跑到河边，直接跳了下去。河水的确冰冷刺骨，云婉宁跳下去，感觉像是直接进了冰窖。他跳下去后，手中已经握着银针了。游到秦思雪身边后，他一把抓住了她的胳膊，用力把她往岸边拽。可秦思雪已经嗷嗷惨叫了起来，也不知道是被这冰冷的水给冻的，还是怎么回事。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打的什么主意。你若想让莫叶下来救你，那就只好等死了。他不会来救你的。你要不上去，就淹死在这冰河里吧。你对我做了什么？秦思雪挣扎着冲他咆哮：我他妈救你，我还能对你做什么？云婉宁也咆哮。话虽如此，他手中的银针却是用力刺向了秦思雪的脚踝。因为宫女的喊叫，不少宫人已经被吸引过来了，就连太和殿内的帝后等人也已经被惊动，纷纷往这边走来。老七，你是怎么管教王妃的？思雪不会游泳，可是云婉宁将她推下去了。老三，别乱说。若是婉宁将思雪推下去，又为何要跳下去救她？云婉宁，你还不跪下？跪下？我凭什么要跪？云婉宁眼角余光看向莫叶，见他神色莫测，知道他不会任由他们欺负他。敢问母妃，儿媳犯了什么错？明王妃不可无礼，你推迎王妃落水一事如何解释？果然，秦思雪说是他推了她落水。燕国公，谁跟你说是本王妃推了迎王妃落水？这……云振松一脸为难。方才的确没有人说是他推了秦思雪落水，毕竟秦思雪的原话是：都是我不好，让明王妃误会了我与明王的关系，都是我的错，与明王妃无关。不只是云振松，所有人都以为是云婉宁推了他落水。明王妃，你这是不承认？难道还会是迎王妃自己跳下去诬陷你的不成？云婉宁不动声色地翻了个白眼儿，还真是这么一回事儿呢。不过大家显然不信。请问迎王妃，方才可是我推你落水了？我没有说是你推我落水了，但是你也没有说不是我推你落水了。你给我一个说法吧，否则今晚我就把方才的事儿给捅出来。云婉宁，你这是要当着我们所有人的面威胁思雪？刚刚什么事？本宫倒是要听听。
好嘞。云婉宁麻利的应下，她还要多谢德妃这个神助攻呢。德母妃，不是明王妃将我推下去的。可是她这副委屈的样子更让人认定是云婉宁欺负了她。思雪，你放心，若真是他害了你，今晚本宫、皇上与皇后娘娘一定会为你做主。说，你今晚要说不出个所以然来，本宫便要罚你。好的，母妃。他立刻说起今晚在凉亭中，秦似雪是如何对着莫叶喊叶哥哥，又是如何缠着他说什么爱不爱的话。云婉宁口若悬河，滔滔不绝，跪在他身边的秦似雪却恨不得找条地缝钻进去。云婉宁这个贱人，脑子里装的到底是什么啊？什么情啊爱的，当着众人的面竟是能说得出口？秦似雪立刻来了个否认3连。不是，我没有，我不知道他在说什么，我也不知道哪里得罪了明王妃，竟是要这般污蔑我与明王。明王妃，你既然说没有，那我倒是要问问你，这天黑路滑的，你不在太和殿好好待着，去凉亭做什么？我吃多了酒，有些醉，出去透透气。既然出去透气，为何孤男寡女的与我家王爷在一起？我不知道，我先去的凉亭，不知道明王怎么来了。是嬴王妃派人来请本王。一句话毫不犹豫地打脸秦似雪了。莫宗然等人也不敢置信地看向秦似雪，见他犹如石化了，呆呆地跪在地上，眼泪模糊地看着莫叶。老七，你什么意思？三哥理解的是什么意思就是什么意思。你嬴王妃，你我之间有过节，我说的话不可信，那我家王爷说的话应该信了吧？你敢说你没有吩咐宫女来请我去凉亭？我好端端的，为何要吩咐宫女请你去凉亭？那我就不知道了，或许是想让我误会王爷和你的关系。我没有，母后，儿媳没有，儿媳也不知道为何明王妃要紧咬着儿媳不放。她对明王一片痴心，记恨儿媳与明王曾经有过婚约，怨恨儿媳便也罢了，但儿媳与明王之间清清白白，儿媳冤枉呀！你还跪着作甚？还不起来？王爷，妾身腿麻了。方才明王妃跳下水来救我时，妾身总觉得腿脚刺痛，像是被什么给咬了。我不是说明王妃害了我。他越是这样欲言又止，遮遮掩掩，众人越是怀疑又是云婉宁欺负了他。说起此事，三嫂还未好好感谢您要下水来救你。他想表达的不是这个意思。是啊，嬴王妃可是要给我道谢。这天寒地冻的，婉宁也是个妇道人家，能当机立断跳下水救你，的确值得称赞。来人呐，赏！他都赏了云婉宁，赵皇后自然也要有所表示。他皮笑肉不笑地赏了云婉宁一对手镯。帝后起头，德妃无奈，也只能看上。他再一次赏了云婉宁一瓶百花露。秦似雪见躲不过去，只好咬牙冲云婉宁扶了扶身。多谢明王妃相救，这份恩情我谨记于心。云王妃知恩图报就好，以后可要记得，半夜3更的不要去水边，更不要有事没事的就往水里跳。这大冬天的，那水冷得很呢。还嫌不够丢人的，你跟本王出来！他转身出去了，刚走出殿门，莫回风回手便是一记重重的耳光。丢人现眼的贱人，本王还没死呢，你便如此迫不及待的想给本王戴绿帽子吗？不是，王爷，不是，王爷，妾身冤枉。冤枉？连云婉宁这个不长脑子的你都对付不了，凭什么做本王的王妃啊？哭哭哭，就知道哭，哭哭哭，就知道哭。你别以为本王不知道你心里打的什么主意。王爷，妾身也只是想为王爷分忧啊。
如今冥王的势力崛起，我怕王爷会……本王还比不过莫叶了。莫回风烦躁地看了他一眼，话虽如此，他心里却有了盘算。回想几年前秦思雪与莫叶有婚约在身时，莫叶对他的态度也算是看重。若是他能重新得到莫叶的心，如此不但可以替他打探神机营的消息，也可以离间云婉宁与莫叶的夫妻感情。想到这里，莫回风只觉得自己简直是个天才。你当真愿意为本王做任何事？不对，他对莫回风一片情深，哪怕被他利用，也算是对他有用的，总好过他心里只有云青兰的好。只要将来莫回风登基，皇后是他秦思雪就足够了。妾身愿为王爷赴汤蹈火。很好，那么你替本王去做一件事。母后，有件事儿，儿媳在心里压了许久，到底是想请示母后。你说，王爷对英国公府的云儿小姐有意，儿媳想着，云婉宁嫁给了冥王，咱们与英国公府就该划清界限才是，所以不想让王爷娶了云儿小姐进门。哪知王爷不同意，不但对儿媳动手，甚至还将儿媳禁足这么久。母后，不管哪家小姐进门也好，但是云儿小姐万万不可呀。儿媳知道此事事关重大，也不敢轻易吐露出来，今晚只能求母后示下了。哦，竟有这样的事。张嬷嬷，去把那个孽障给本宫带来。张嬷嬷，去把那个孽障给本宫带来。母后，不要啊，母后！若是王爷知道是儿媳在您面前告了状，只怕是儿媳又要被王爷厌弃了。可怜见的，你放心，此事本宫一定会给你做主。应国公府那位二小姐，本宫瞧着生得确实像个狐妹子，只要本宫在一日，就断然不会让她进了二皇子府的门。你放心好了。话虽如此，可赵皇后心里却打起了小算盘。而此时秦思雪刚刚从坤宁宫出来，还未走进太和殿，便听到偏殿内传来一阵阵暧昧的声音。秦思雪与莫回风做了近5年夫妻，与他亲热的次数也多不胜数，所以眼下一听便知道里面有一人正是莫回风。这里可是皇宫，是太和殿，旁边的主殿内皇帝等人皆在，他们竟是如此迫不及待，就在偏殿里搞起来了吗？谁是你姐姐？哼，你姐姐可是冥王妃，本王妃不敢当。兰儿叫你一声姐姐，是你的荣幸。王爷，都是我不好，姐姐受了委屈，是我的不是，我这就去皇上面前请罪。哼，有本事你就去，在这里煽风点火算什么？这一下他算是明白了，他在云婉宁面前装绿茶时，云婉宁是什么心情，怕是也忍不住想要手撕了他吧。云青兰这个小贱人，绿茶段位居然比他还高。王爷，妾身跟了你近5年，为你生了2个女儿，妾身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今日王爷为了新欢这般对妾身心里苦呀。妾身一心为王爷着想，哪知到头来看着床上床下卖力大哭的2人，莫回风更加头疼了，很想直接拂袖而去。这时殿门被人敲响了。王妃，是冥王妃来了。云婉宁来了，不好！他还没开口，殿门就被人推开了。云婉宁走了进来。哟，这里是怎么了？我方才在外面远远的就听到里面鬼哭狼嚎的，是死人了还是怎么的？闭嘴！哟，冥王妃，今日可是德母妃生辰，你说出这般晦气的话来，难道就不怕德母妃听到会生气吗？
银王妃这是怎么了？眼里进渣子啦？眼睛怎么这么红？哎呀，二妹妹，你怎么在这里？这是发生了什么？姐姐，云儿小姐的姐姐可真多呢，方才还喊本王妃为姐姐，眼下你的亲姐姐来了，怕是本王妃这个姐姐就什么也不是了吧？本王妃竟是不知，英国公府的教养就是这般。难道英国公平日里就是教导国公府的小姐，学会怎么爬别人家男人的床？方才太和殿内几位角儿唱了一出大戏，你们可知唱的是什么戏？唱了什么戏？唱的是王婆捉奸的好戏呀！云婉宁，你竟把本王比作了西门庆！王爷想做西门庆？切，想得美！至少人家西门庆长得俊。王爷想象力还真是丰富。明王妃到底想说什么？不妨直说。我只想说，贼喊捉贼挺没意思的。时辰不早了，我就先回去了，你们慢慢解决吧。他转身准备出去，这会子莫叶还在外面等着他呢。他怕回去晚了，元宝会担心。这小崽崽呀，不管等到多晚，都要等他回来。秦似雪却突然扑了上来，他用力揪着云青兰的头发，将她按在床上厮打起来，动作之快，就连莫回风都有些措手不及。这当真是平日里走几步路都觉得累的秦似雪吗？反应过来后，他连忙将两人分开。回了清影院，果然见元宝还盘着小腿坐在床上，一名小丫鬟坐在床边细声细语地哄他入睡，但他仍是撑着不肯躺下。元宝看见他，立刻跳下床扑到了他怀中，欢快的像是一只小小鸟。娘亲，我等了娘亲好久，娘亲怎么才回来呀？哎呀，都是娘亲不好，让元宝久等了。这一刻，云婉宁一颗心都融化了。他摸了摸元宝的小脑袋，正要问问他晚上吃了什么，只见这小崽崽脑袋往他肩膀上一放，就睡着了，可见是当真困极了。站在门口的莫叶看到这一幕，心里有些复杂。看来当真如云婉宁所说，元宝就是他的命根子。若是没了元宝，云婉宁一定会崩溃吧。在云婉宁的医治下，碧珠的嗓子一日日好转了，不过她还不能说太多的话，一旦用嗓过度，还是会陷入短暂的失声。次日下午，云婉宁带着碧珠进了宫。你又来做什么？隔三差五骚扰她就不觉得累吗？给你带证据来了。她又不会说话，带她来做什么？你之前说的那些话，本公主没有当面质疑你，也只是看在七哥哥的份上。今后你若是再敢说三嫂的坏话，本公主可对你不客气了。从前我只以为九公主是个聪明的，但是今日一看，也不过如此呢。你敢阴阳怪气的嘲讽本公主？云婉宁，你好大的胆子！来人呐，还不赶紧给本公主拔掉她的舌头！公主，明王有令，让未央宫的任何人都不得为难明王妃，否则……他不必说完，莫菲菲也知道接下来的话是什么。你怎么又把这个哑巴带来了？你指望本公主会猜哑谜不成？九公主，奴婢不是哑巴。你会说话了？是明王妃治好了奴婢。碧珠强忍着嗓子的剧痛，将当年之事完完整整地告诉了莫菲菲。听完她的话，莫菲菲整个人都要裂开了。这怎么可能？这些年来，秦思雪在她心里便是亲嫂子。即便秦思雪后来没有嫁给莫叶，但是她也没有把秦思雪当成外人。九公主，我若是想要挑拨你和银王妃的关系，多的是法子，犯不着把4年前的事拿出来说。尤其是4年前这回事，我也并非无辜。你与银王妃关系如何，我心知肚明。我也只是想告诉你，不要被人蒙骗了，以免日后会更得不偿失。菲菲，4年前的确是我少不更事，想得太简单。当时我只是一心想要嫁给你哥哥，所以才会利用你来威胁他，
逼他就范。4年前我犯下大错，这4年来我也受尽折磨，也算是偿还了当年的债。当年莫非非到底是没有被折辱，只是受了惊吓罢了，所以4年禁足也算是惩罚了云婉宁。4年前元神犯下的所有错已经用命偿还了，一切也该归于零才是。我怎么也没想到当年会是他害我，他怎么会害我？为什么要害我？他明明是那么好的一个人，明明对我那么好，把我当作亲妹妹一样疼爱。他亲口对我说过，他心里只有我哥哥一人，就算嫁给了三哥，他的心也在我7哥哥这里。身在曹营心在汉。看来不只是你7哥哥被他给蒙骗了，你和母妃也一样被他的花言巧语给骗了呢。秦似雪收买人心的本事真不低，改日我得找他取取经。你不要说了，今日之事暂时不要让母妃知道。她那么疼爱三嫂，知道这样的事定是会备受打击。至于三嫂那边，本公主会暗中调查，当年之事调查清楚后，本公主心里自有定夺。你心里明白就好，这是你自己的事，我也只是为自己洗脱冤屈，其余的事随你怎么样吧。说罢，他起身准备离开。就在这时，茉莉进来回话，说是迎王妃去探望公主。云婉宁脚步一顿，似笑非笑地看向门口。秦似雪又来了，这女人是有千里眼顺风耳不成？每次她来未央宫见莫非非，她来的总是如此凑巧。九公主，敢不敢与我打个赌？赌什么？就赌她会不会在你面前竭尽全力地说我的坏话。你还是先离开吧，以免她怀疑。躲着吧。哼，笑话，让我堂堂明王妃躲床底下？九公主，你几个意思？瞧不起本王妃？哼！云婉宁冷笑，下一秒，她拽着碧珠，麻利地躲进了床底。啊，菲菲，听说你今日身子不适，可好些了？我给你煲了你最喜欢喝的乌鸡汤。三嫂，我没事，煲汤做什么？太让你费心了。听着有些客气疏离，与从前的亲热劲儿相比，简直是判若两人。哎，什么费心不费心的，我们姐妹之间何须如此见外？床下的云婉宁，菲菲呀，你今日怎么了？我瞧着精神不大好，你眼睛怎么这么红啊？可是遇到了什么事儿？你到底怎么了？我怎么总觉得你今儿怪怪的？没有啊。我听说最近明王妃总是来见你，来找你做什么？4年前的事儿众人皆知，她怎么有脸来见你？可是为了求你原谅？求我原谅？不，她是来打醒我的。这段时日下来，莫非非算是看明白了，想让云婉宁跪着求情是绝对不可能的事儿。这个女人腰杆就是铁打的。是啊，她说她知道错了，想要让本公主原谅她。